新买的红油牛奶吐司，感觉好漂亮。今天早上想做烤苹果吐司布丁。 太香了。 你们看我上次画的那个图案，在这看不太清啊。我除了这个图案，我还试了一款三个香蕉的，也还可以吧。但我更喜欢这个一个的。
看看我新到的包裹。我买了几个这种很复古的画框。可以挂油画，我想着说。这个小的我目前还没有画，可以挂进去。我之后可以找一个画一幅小一点的，放在这个里面。这个画框我也特别喜欢，超级复古。但是不一定能放进去，看，好像得重新画一幅再小一点的，然后是椭圆形的，这个应该可以。差不多就是这样。这个太阳突出的太大，所以我把它放到相框里的时候，你看它会压住它。3件衣服，就是比较鲜艳的颜色。哦，买了4件，一个是这样比较紧身的连衣裙，长的那种，还有一件是好像是同一种材质的，这个是这种短身的一件 top， 它也可以当成开衫穿。我还看上了一个这个小的香芋色的背心，虽然我不知道我什么时候才能穿上它。还有一件也是香芋色，噔噔，我最喜欢的夹克外套。我感觉我已经收集了很多种颜色的夹克外套了，这个也是那种香芋的颜色，香芋紫的颜色。我买了一颗凤梨回来，想做凤梨酱。据说凤梨上面的这个头跟菠萝一样，都可以再种的，就是可以先把它水培，然后再移到盆栽里面，然后过2-3年就可以长出真的凤梨。我现在想把它这个上面削下来，然后去水培一下。我也不知道能不能养活它，反正我觉得它这个头都是一个挺好看的盆栽。想象一下它作为一个盆栽的样子，是不是还挺可爱的？把下面清理成这样就可以了。先把这个水培起来。水多不多呀？这样应该可以了。
给你们看我前两天养的牛油果，我留了好几个牛油果壶，希望可以让它水培成功。这两个目前现在还没有什么动静，我今天打算再养一个。这个是我的两盆向日葵，这盆是上次种的，这盆是新种的，它还没有发出芽来。这个芽已经长得很大了，长出来了三颗。这是我泡的另一颗牛油果核，因为我之前的两颗都是没有把它去外衣的，我这一颗想试试把它外衣去掉，不知道是不是养起来更快一点。看这个上面画一个十字，就可以养在水里了，像一个蛋黄。水还不太够，好，希望它可以发芽。买了一些这种不干胶纸，就是它后面有背胶的，可以撕下来，这样可以自己打印点贴纸什么的。刚刚把我油画的那个照片裁成一个小的，然后这样子就是一个比较小的那种贴纸，可以贴在我的手账里。是不是有点像拼图的感觉？
Thank you.
看这个菠萝派。不错耶。我在想下一幅油画帮画啥，前两天拍了一张这个照片，感觉还挺适合画油画棒的。还有一张是夜晚的，画哪一张比较好呢？还剩一点点酱，我找了一个特别迷你的瓶子把它装起来。
嗯。